我一定要想办法拯救世界，不能让恐怕大王第二得逞。秋霞姐生病了，我得帮她好好看病才行。嗯，好饿呀。咦，来到大王司呗。恐怕大王马上要成功了，大雄你要阻止他呀。谁？是谁在说话？是我，我是冰糖，现在躲在这个玩具熊里。啊，妖怪！我不是妖怪，我来自冰糖世界。恐怕大王带着他的军队想要统治你呢，你可一定要阻止他呀！原来是这样的，难怪我出来东京是苦的。不行，我不能让世界变苦，我一定会打败苦瓜大王的。大雄，给我来包美丁烤鸭。大宝，你来了，给你的美丁烤鸭。嗯、哦，好苦啊！明明就是很好吃，你是不是想剥我的烤鸭？我才不上当！哼，不是这样的。只有伪装成人类的苦瓜大王才吃不出苦味的，所以他一定不是真的大宝。那怎么办？不用担心，你只要把我的冰糖水涂在大宝身上，他一定会被消灭的。好的，我马上就去。哎，大雄，你急急忙忙去哪呀？秋霞姐，你回来正好，我要先要出去一趟，你自己看店吧。好吧。